嗨，侬呢？古东城的嗨呀，还点关于古天晴啊，月头的事情哦。因为点你呢古年弄年嘛，但要把这呢悔愤呢，年弄年嘛还点古只就和你呀那是容了是要真实的年人，上马古太冒大人啊，所以我今天来跟你们讲，我还是句普通话吧，毕竟普通话才是贼爽的。我本来是想很温柔的跟你们讲下去的，但是暴脾气啊！因为你们说的那句话让我实在是太生气了，所以我也没办法。那我们再言归正传吧。就是，好难受呀。我现在一一的回答那些粉丝们的问题吧。毕竟已经说到我和晴儿这个点子上面了，必须得慢慢的跟你们了解一下我们两个之间的关系吧。有人说我们两个是怎么认识的？那我们两个呢，是在2019年的时候认识的。那时候2019年的时候，我刚刚玩快手，而且是过年的时候，我没有粉丝，晴儿她已经有4万多的粉丝了。那时候我就第一次刷到她的作品的时候是那个她坐在一个草坪上面，穿了苗族的服装，而且是大花苗。我在的学校里面也有大花苗，所以呢，我就觉得，哎呀，这个女孩子好漂亮呀，就是我们苗族女孩子，我第一次刷到她的作品啊，我就觉得这个女孩子还是贼好看的啊，所以我就也没有关注她，就是我觉得她这个好好看。后面我又继续的第一次玩快手，我就想着，我们今年我们那个苗族人玩快手的人好多呀，所以呢，我就觉得，那我也来玩一下快手吧。我就第一次发了一个作品，现在我给你们看一下我第一次发的作品就是这个啊，你们看。突然害怕失去，害怕想你，害怕寂寞孤独一个人的夜里，我变得不安离去，不安哭泣。就是我发了这个作品以后呢，我也没想过我会多人的喜欢这个作品。以后呢，就有粉丝关注我了，我就觉得，哎呀，自己还是怎么说呢，就是感觉还蛮不错的。因为我第一次发快手，然后第一次玩快手就已经有人关注我了，所以我觉得还是蛮不错的。因为我要想去跟晴儿玩吧。是这样子的，我第一次刷到她的时候呢，后面我就也会刷到她，就在热门的时候我就也刷过她的作品。我就觉得这个苗族女孩子真的挺不错的，因为她长得好看呀，她又很可爱的那一种，所以也很阳光，跟我特别搭。我就是这样觉得，所以呢，我就想跟她仔细的深入了解一下，但是她没有注意到我，毕竟那时候我没有多少粉丝，而且我刷到她，我跟她评论过她，但是她没有注意到我，因为我的粉丝很少，可能就是一些比较高的，可能也那时候现在你不知道你们算不算是网红吧，可能吧，我现在就把她当成是一个网红样子的级别来看啊，因为那时候她已经有4万粉丝了，而且我是什么粉丝都没有的，所以我就觉得，哎呀，可能是人家是高级的网红，上面的人家是不会注意到我们这种小小的小蚂蚁啊之类的，因为如果我们不爬得很高的话，在很高的顶峰的人士根本就不会注意到一些在很小的底层的人的，所以呢，我就说，为了他我要努力的加油，我要去奋斗，然后我要好好的拍快手之类的。所以呢，通过我的努力，我在2019年11月份的时候呢，我成功的得到了他的关注，他第一次来评论我的作品吧。毕竟呢，是因为为了自己心中的目标，还有自己喜欢的人和事物，自己想交的朋友呢，去努力奋斗。所以呢，我也成功了。所以也希望你们有喜欢的人的女孩子，或者你自己喜欢的人，你可以去为了他去奋斗。即使是最后呢跟他在不了一起啊，或者是说没有办法改变结果，但是呢，也许你已经变得很优秀了，就是这样子。后面我和他就成功的聊上了。那时候是他过的第一个生日，我认识他以来过的第一个生日是在10月份的末底，然后我就觉得，他生日是在10月份，而且和我很相近，我是在11月份，就觉得还是很有缘分的吧。那时候他就加我的 QQ， 我们两个就一起聊天，然后就彼此的认识，就一起相互关注，然后最后达成了很好的朋友。所以我们两个就那样子认识了，所以就是那样子的。现在呢，我来跟你们讲一下吧，就是晴儿呢，对我而言，她是一个比较榜样形象的，在我那时候的心中，因为那时候我刚刚踏入这个社会，我刚毕业，第一次接触到快手这个平台，第一次呢刷到晴，就觉得我们苗族这个女孩子真的跟我看到的其他苗族女孩子完全不一样，不是说她哪样，只是说她长相还挺出众的，就感觉可爱。好了，我和晴儿的事情呢，我已经介绍完了，她和我就是这样子认识的。接下来啊，我要说的是重点啊，就是。现在啊，就是有一些灰粉呐，一天到晚在那里说我啊，就说什么，晴儿呢，她不是偶尔发那个什么情侣视频啊，或者情侣照啊，或者什么那些吗？所以呢，就有人就说什么，哎呀，胡萝卜那么的假，晴儿比他给真实多了，什么眼光呢？你这是，又一个照片的事情，又一个视频的事情，你就说人家很真实，说我很假，你真的是。你说别人算了吧，你说谁都可以，你为什么要说我和晴儿呢？你为什么要拿我自己的朋友和我自己做比较呢？你不知道两个女孩子之间就是那种关系很亲密，或者是两个朋友之间，你拿他们做对比，或者是那样的话会伤害到别人的。毕竟还是我，而且呢，我虽然吧我有很多地方不如他吧，我可以这样子说，但是呢我还是有很多优点的呀。毕竟嘛，我也不是那么的谦虚的人。
晴儿呢，她老公和她呢都是那种比较喜欢一起拍照啊，她老公喜欢拍照，她老公喜欢跟她一起自恋呀，一起干嘛干嘛的。那是她老公喜欢拍照，会拍照是她老公的优点，但我没有啊，我根本就没有那些优点，你知道吗？我的那位啊，直接是气死人了，人家不愿意呢，你拿镜头对准人家，人家都不愿意跟你拍的，不是说人家不爱你了，你拿一个作品一个视频，你就觉得你拿这个去证明一个男人爱不爱你的话，你真的是把这个爱情看得太简单了，你真的是太世俗了，姐妹，你知不知道？一个男人他爱不爱你，不是因为一个作品、一个照片、一个视频的事情问题那么简单，而是他不喜欢做的事情，他不擅长的事情，你干嘛逼着他，对吧？所以，而且这个是我的快手，我的快手了，我想怎么玩就怎么玩，我自己想干嘛就干嘛，难道不行吗？这就是真实啊！难道我要每天学着别人去模仿着别人去别人干嘛就干嘛，别人一起拍情侣照，别人一起秀恩爱，我就秀恩爱去吗？我难道有那么闲吗？我自己不会去做我自己喜欢的事情吗？我看见别人秀恩爱，我也赶紧去秀一个。我看见别人一起吃个饭都要秀个恩爱啊，上个厕所都要秀个恩爱啊，照个镜子都要一起秀个恩爱啊，走个路都要秀个恩爱来给你们看呐！你这是什么真实呢？还有呢，郑重的说一点，你们记住这一点啊！我不是反对那些秀恩爱的，我只是说我没有资格秀恩爱，我没有这个资本呐。别人有资本那是别人的事情，别人的优点啊，对吧？晴儿和她老公能够一起去秀恩爱，一起干嘛干嘛，一起拍照，那是他们两个的优点。我没有，那也是我没办法的事情啊。但是我们在私底下很恩爱、很和谐、很好啊，那也是我的资本呀，并不代表说我的家庭破裂，并不代表着说我自己干嘛干嘛了呀。知道他会跟他那个对方一起拍照，主要是那个男的会拍照。知道吗？而且喜欢拍照是他喜欢的事情，他们两个才能够做到，知道吗？如果说你的对方他不喜欢，那你有什么办法呀？真的是没有办法的事情啊！难道你就没有人理解一下我吗？别人不喜欢了，你勉强也没有用啊！就比如说我不喜欢打游戏，你勉强我打游戏，我怎么打呀？我又不会打呀，那什么东西啊？那个王者对吧？那些我根本就不会打，我那手残我怎么玩？那个人拍照也是一样的呀，那个走个路就走个拍他都不会呀，害羞呢，尴尬呢，你不知道？哎，算了，你们没有人理解，算了，我也不想说什么了。毕竟我只想告诉你们，人之间吧，夫妻之间吧，爱不爱不是在于一些拍照，不是在于一些拍视频，不是在于网络上面的秀恩爱，不是在于每天在那里秀说，哎呀，他给我做这个，哎呀，他哪样子，他对我很好。我希望你们不要再去用你们自己世俗的眼光去果断的去说别人，这个就是不好的，那个人就是不好的，你们自己认为的那种，是你自己认为的，不是别人不认为的啊。毕竟那是双方的事情，是别人的事情，不是你的事情，知道吗？比如我吧，我们不喜欢，我们两个。他喜欢打游戏，我喜欢玩快手，我喜欢追剧，他也不阻拦我。我喜欢睡懒觉，也没有阻拦我。而且的话，我生活的很好啊。他呢，比较辛苦，就是我们不是隔胶嘛。他的话，我们家人嘛，他们都是要不得背箱，都是得背那个胶水的，那个胶水很重，知道吗？我背不动，反正呢，就是说我呢，自从呢来到这个家以后呢，我就反正过得很好。谢谢你们的关心，也谢谢你们的吐槽。然后他们都会很辛苦的背胶，而且呢，我们会一天都10多桶嘛，10多桶的话会背好几转，而且很累，而且呢都是上坡的，你知道那个山都是很高的，所以呢，一般我们回到家以后做饭完吃了，而且是白天啊，吃完饭以后呢，他们都会选择睡觉，而我呢，当然我都会选择拍作品，或者是也选择睡觉。如果我比较累的话，我也会选择睡觉。我总不能在人家很累的时候去把人家强行拉起来说，来陪我拍个照，来陪我秀个恩爱，我总不能这样子吧？人家都那么辛苦，人家那么累了，我还要那样子搞人家，不好吧？如果真正的爱一个人，他想干嘛就让他干嘛，难道不是吗？如果真正的爱一个人，你就让他去做吧，你就是给人家自由，不是爱吗？你难道一定要强逼着人家做你喜欢做的事情啊？跟你一起上快手去个恩爱，让别人觉得你们两个很爱，难道你就觉得这是真的吗？这才是对的吗？你仔细想一想吧。我今天该说的已经说完了，反正你们爱怎么想就怎么想吧啊！气死我了都。